欢喜在地新闻继续来看南投德山的下坪，有一丛100年的奶枝树，是县政府列管的珍贵的树木。也毋过气候青仔树低调咧，嘛生真侪白骨神甲狗血，严重影响到老树丛的健康。镇公所就邀请到县府的专家为这个老树来诊断，要来解救这丛100年的奶枝树。 德山镇的下坪里有一丛300多岁奶枝树，105年已经互县政府列作珍贵的树。目前有真侪专家来看这丛树仔破病状况，发现有真侪白骨神树仔嘛，互青仔低调咧。镇长讲会赶紧找经费来处理这丛树仔的成长空间，互伊会当生甲搁较好。在枝叶上面的话，它有这个胶虫、指胶介壳虫危害。 哦，所以你等一下，你开枝叶上，你可以拍到一些虫体，就白白的、毛毛的那一种，然后在上面可以看到很多蚂蚁。护士讲，这丛奶枝树进前已经有动过手术，即马阁有真侪白骨神，嘛有真侪狗血，互这丛奶枝树愈来愈无健康。最先要做的部分的话，这就是除病的部分，那由这个我们的县政府这边来委托专家来做这样的相关的处理。 这丛树仔对当地居民来讲真重要，德山镇长嘛希望会使赶紧处理，互这丛树仔一个全新健康的生活环境。